给我一个赞，订阅，分享我。这个睡觉的时候，如果有一点点鼾声、水声啊，好像就是类似水在那个地方不通的一个结果造成的影响，我们会做睡眠多项生理的检查，譬如说有脑波、有呼吸、口鼻呼吸的呼吸量、有胸膛的一个起伏量，那当然血压、心跳啊、氧气啊、含氧量等等，这个都会测。但是这个相对很复杂，要睡在医院，肯定大家睡不好，所以也有居家睡眠检测。这样的情形啊，那有一位病人做了居家睡眠检测，这是被太太压着来的意思啊，可以看得到他的一个血氧浓度会掉的一个情形啊，非常厉害，然后心跳速度会随着血氧浓度下降上升的情形啊，很明显一个晚上有超过100次的那样的一个氧气不够的一个状况，这就是呼吸中止。终止睡眠的一个症候群啊，那可以看得到，那个背后就是代表我们的呼吸道随着年龄或者是某一些结构的异常，它可能会阻塞，所以给它正压呼吸器是有帮忙。但是背后如果有一些可以矫正的因素，这要先矫正。这个病人原来就是有鼻中隔弯曲啊，所以鼻中隔弯曲造成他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你看会吐泡沫的一个状况，然后这个是鼻中隔弯曲，给它矫正以后，泡沫就减少很多。然后因为这个背后面还有这个悬雍垂啦、软腭这方面松软的一个问题，所以耳鼻喉科再把那个地方做一些这个稍微整理成型术，再给它做完以后，大家也可以看到呼吸的情形变成这样子，可以安眠，可以睡觉，睡得很好，因为还年轻啊。这个睡眠如果不好的情形，这长久影响心脏呼吸啊，是非常厉害。所以有这方面的问题，还是要请耳鼻喉科专家看一看。谢谢大家，记得订阅、分享哦。